水娃娃一，门口有个水娃娃，张着小嘴不说话。我来和他一起玩，叫他不要想妈妈。水娃娃二，水花，水花做成一个娃娃，过了几天不见了，哪里去了？我知道，是太阳公公带走啦。过年啦，过年啦，我又成日拜新年，祝大家一帆风顺，二龙腾飞，三阳开泰，四季平安，五福临门，六六大顺，七星高照，八方来财，年年有余，岁岁平安。